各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除惧？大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麦克风要关掉哦。春节要把我的麦克风关掉。就是较好啊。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显灵。恶目守贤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上心福音。手提合同子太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王物善治亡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前入善，以富压贫地利致昏。犯者反省庶务怠慢，眼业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见财磨砺，忏悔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峻严难处下手，文恶妆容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物勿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至诚无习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香港以忠以诚。无义而刚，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身洁清。民不伤察直不进诈，大宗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鱼汤醉己节奏醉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克足替己，黄香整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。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侍卫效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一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，机场鸟度，姑嫂不邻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，
有朋非亲相视贵中，损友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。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从道合艳丽道弘。军人城中国有增祥，军霸城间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入福心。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言胆诚不污德品。正歌待旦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常有魏征。今时古业今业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乾坤朗朗，千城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字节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配义以道，自大自刚自妙自灵。苏武控胡历时久载，汉节手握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夜舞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主金公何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常仔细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彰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余欲殆尽，无云则混无度则昏。无伦仪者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四切或戳砥砺琢磨，四足八邪淡然无存。穷不思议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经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步真经。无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全心跪拜慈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纯清。妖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遇灾全祥，尊经孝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言者积卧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义气精忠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以心印心，
九六乾坤彼岸同灯，清斋勿呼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乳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视窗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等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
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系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钱信玉、吴诗婷、姓氏钱信玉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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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完师，感谢李任，感谢各位前贤们后学，导读到这里，学习到这里，感恩。感谢前领任慈悲，感恩。感谢父亲们慈悲，谢谢各位前贤们，大家一起诵经哦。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堂主、各位前贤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我们再见。再见了，再见。